水陆法会它叫做水陆空大斋圣会，所以就代表说它是度化十方法界一切的众生。那这跟华严经里面的整个法界观是一样的，就是说众生它是没有分别的，是平等的。那从这里来看，因为整个华严成佛的最究竟的摘要呢，在于普贤十大愿。普贤十大愿的第一个大愿是礼敬诸佛。那整个水陆法会其实最重要就是在办法会仪轨的时候，它一定要非常严谨，然后对诸佛菩萨，那它的诸佛菩萨事实上是一切法界的众生，所以这个水陆法会它对十方法界当作是一切的众生这样平等来礼敬。好，那我觉得这是一个很大的殊胜。二个是称赞如来。那整个水陆法会里面其实它有不管外坛内坛，它诵的经其实是最多的。那另外一方面呢，在法会仪轨里面也有非常多念佛的一些仪轨放在里面，所以以外向上的称赞如来，它是绝对是吻合这样子的愿力。那以比较心性上来看，整个称赞如来，其实我们就师父也一直倡导，就是说我们义工也好，或者功德主也好，或者是跟外面来参加这个大斋圣会的一些外来的客人也好，我们就要当作佛菩萨一样，都要用很好的柔软的爱语，好来大家相互的赞叹。所以在这个场子里面，其实大家在生活里面的语言或者是仪轨上都是称赞如来，就把一切的众生都当作佛一样的来称念这样。第三个是广修供养，我想这个是水陆法会一个非常非常主轴的，就是广修供养，就是它什么都有啊。因为水陆法会就是一个斋会，斋会就是一个供养的大会。那这个供养的大会里面，它我们有24席嘛，从诸佛菩萨第一席一直到这个地狱恶鬼不同道的众生，我们都是要修这个供养。那还有就是大堂里面还有斋天斋僧，好放生，这些都是广修供养，就是我们能够尽量的去把一切从佛菩萨到这些六道群灵都能够普通供养。那另外在灵鹫山的水陆法会有比较大的，就像普贤十大愿里面讲的广修供养，最大的供养是法供养。那这个法供养为最，就是说最重要的。那么所以除了物资物质之外，我们在水陆法会有很多说法的场次，就是能够让十方来的众生都能够听闻佛法，所以这份的供养也特别殊胜。当然大家在法会休息的期间呢，信众们都会做注印啊，或者是供养法师啊斋饭这些呢，其实都是在法会处处可以看到。尤其是我们每一年都会在当地做那个布施油、布施米给这些贫穷或者是有困难的团体，这些都是一种广修供养的一个实践。第四个忏悔业障，其实也是非常非常大的一个主轴，就是在水陆法会里面多数人都是来忏悔业障的就从白天拜到晚上，那大家也希望能够透过礼佛、拜佛、念佛来忏悔自己过去造的不好的东西，然后也能够跟
冤亲债主有一个大和解这样子。所以忏悔业障是水陆法会的主修的一个非常重要的一个仪轨跟一个功课。那还有就是随喜功德，随喜功德呢，其实在普贤十大愿里面是有各方的随喜，不管你随喜就好像一棵小草，一朵小花，它长出来那么美丽的，让我们感到愉快，我们都要随喜赞叹。或者是一个小朋友，他可能在法会期间帮忙做一点小义工，那我们也要随喜。好，所以法会里有很多可以随喜的功德。好，尤其像那个厨房，每一天要煮给几千人吃，然后没有冷气在户外，其实这都是很值得大家去做随喜功德的地方。那我们这些义工会忙碌几个月，其实都是一种随喜的功德。那最重要的随喜功德就是随喜如来的功德。那什么是随喜如来的功德呢？就是佛陀他最大的功德就是让一切的众生都能够进入佛的智慧大海。那这就是我们很希望来到这里参加水陆法会，不管你是志工，你是功德主，你是法师，那你都要去学习佛法，去学佛，就是随喜佛的这样的功德。那尤其是佛陀在对涅槃生死这种觉悟的观念，不生不灭的这种大自在的解脱，这对于我们水陆法会在度化自己的、超度自己的冤亲债主，我觉得我还是最鼓励要做这种正念的随喜，随喜如来的这种觉醒。那当然后面这三个就是直接跟佛陀的学习有关，首先就是请佛住世，就是能够请这些善知识常住在世间来给我们做加持做教化。然后呢轻转法轮，有了善知识我们要常常请他们说法。那这在我们水陆里面其实是实践的很彻底，我们会在任何一个空档都会请法师来开示。那么再来是常随佛学，就是有了这些善知识的开示，我们要非常精进的去听闻，有一些佛事我们应该积极的去参加，尽量不要懈怠。那我觉得很多尤其是海外的功德主，他们难得为了水陆法会然后买机票来，所以他们纵使有时差，就白天也拜，晚上也拜，外坛也拜，内坛也拜，我觉得这真的是很好的一个常随佛学的一个精进。所以到第九呢，就是恒顺众生。虽然听起来是很困难，但是呢在水陆期间其实真的是要恒顺众生，尤其不只是人道的众生，还有这些无形的众生，我们要能够怎么去恒顺他们呢？其实并不是恒顺他们的坏，而是能够恒顺这些解脱法门，让他们能够转念。所以恒顺其实是一个帮助众生转念的一个观念，尤其是在比较三恶道的众生，其实他们是很苦的，那我们应该要恒顺。为什么呢？因为他们的业报可能比较苦，比较没有福气。例如说恶鬼道，他可能食物到他的口里就会变成火焰，那所以为什么要放焰口，就是能够帮助众生还能够打开他的咽口，能够有这种意识的这种对食物的一种食用。那还有像我们也会教导这些义工，晚上其实恶鬼道众生是很苦的，那如果你碗盘啊铿铿锵锵，其实对这些非人道的众生，他们听到这些声音是很痛苦，因为他想吃又吃不到，
像我们恒顺到什么程度呢？就是在有形的来讲，就是说有一些被堕胎的婴灵，那他们可能他们意识上还是觉得他是小孩子，所以我们在操作的时候，我们摆的也会摆小孩的玩具啊，或小孩喜欢吃的糖果啊，这就恒顺他的意识。可是呢，在恒顺之余，我们还是要为他做超度，也就是要告诉他，你应该放下，好，你应该好好去投胎，好，能够转他的这种意识的念头。当然，十大愿讲起来是超越时间、超越空间这种无量无边的行为跟愿力。不过，不管你做些什么，只要以上九个愿力的功德，我们都能够分享，能够回向，而不是说你做的功德只回向给你自己或者是你的亲人，而尽量能够回向给法界一切的众生，让我们生生世世的因缘都能够圆满。